小朋友把歌曲创意地加入了对爸爸的感恩，表达亲情温馨。澳洲慈济人文学校培养孩子善念与感恩，很幸福，有很多的进步，比如说，说话的时候不发脾气呀，家务做家事，衣服会自己洗呀，还有洗碗、拖地，收拾自己房间物品。不只要教中文，而且会教那些近视语文化，还有那个慈济的一些，社福的所有的工作，让小孩子从小就有在这种环境长大的时候，他们的人格跟他们的那个人生观都会不一样。以前我们受的教育，其实我们不仅是 be yourself， 我们也要去设想别人，我觉得那是最重要的。所以从 K1 班开始，我都会慢慢教他们，不仅是帮你的同学，帮你的父母，甚至帮这全部你不认识的人，那都是一份爱。很适合阿姨啊。校庆季结业式，学生与家长上台，以戏剧传达说好话的正面力量。从小在澳洲出生成长的孩子，华人的面孔对于中华文化与传统却陌生。一个干净的地球。人文学校积极传播，将华语文化与良善种子撒在孩子心田。台视新闻摘要：美职工黄妍妍、秀聪，澳洲报道。